新年好！新年快乐！过年了，过年了！新年过年了！就你能闹腾。各位，即刻起啊，听我指挥。今天我们的第一项任务，贴春联，行动！这样怎么样？可以再往上一点点。我这呢？你这稍微高了一点点。说呀，你这高度可低点。这样怎么样？可以，刚好。歪了，上去。行，也行。对齐。怎么样呀？你们贴的，我来看看。看看。徐律师，你真是跟我灿哥一点默契都没有，水火不容，连一个春联都贴不齐，就这样吧，勉强合格。哎呀，哎对，下一项任务，杀鸡。杀鸡。你前，我后。不，你前，我后。快来笑一个！等一下，还有我呢！开心点！耶！新年快乐！爸爸，今天这个桌子上啊，您可是最长的长辈，您得说几句才行啊啊！我说什么呀？你看这大作家、大律师，那儿还有大明星啊，这都一个比一个能说，我没什么可说的。好，那我来说两句。好。哎呀，天啊，哥，我在阮玉姐姐朋友圈看到你了，那只入镜的手是你的没错吧？我说呢，原来你说出差不回来是跟阮玉姐姐过年呐。今年这个那好吧除夕啊，我原谅你了。能请到3位什贵宾，么朋友圈？真的是帮我看看。荣幸万分。啊，你看不到吗？今天这个19岁迎新年的日子，我提议啊，咱们先每个人说一个愿望，然后咱们再开席。姐啊，你这个有一点小气了啊！新年一个愿望怎么能够呢？得10个愿望。就你贪心，你呀、把你那10个愿望都放在心里面，说一个最好实现的就行了。爸，您先来。我就是希望我的葫芦店越来越好，然后我再能招几个像小阮这么勤劳能干的徒弟。李师傅，您怎么夸人还趁着许愿的时候啊？您要真想夸我，您平常直接夸就行了。啊，姐哦，该我了。哎呀，我就希望我的这个民宿店红红火火的，然后我所有的客人都能够出入平安。好，谢谢。我们啊，李石山的心思人尽皆知。哎，不是，狗都皆知。我就是希望新的一年，我能如愿以偿，真正的站上我的艺术舞台，做一个像灿哥这样优秀的、
职业音乐人啊！也祝你愿望早日实现啊！好。那我说了，我希望，新的一年，我可以思如泉涌，码字永不卡壳。好，耶！大哥，那我的新年愿望就是思如泉涌，写歌永不卡壳。许律师，我的新年愿望也是希望我可以，我的新年愿望我也希望我。哎，许律师，算了吧，你这已经卡壳了呀！哎呀，这是融不进的圈子咱们不融啊！你不用非得文思泉涌嘛。我一会儿说，你们先。对，好我们给许律师点时间，你好好思考一下啊。那我们就开席吧！开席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怎么许个新年愿望，还卖关子？倒也不是卖关子，我许的那个新年愿望，只需要一个人听到就好了。手机。希望新的一年，我可以重新成为温香老师的微信好友。哎，今天这个苹果酒啊，你们可以坐下，大胆的、放心的喝。这个我已经改良了，绝对不会醉啦。倒上，来。谢妈妈。诗诗啊，春晚开始啦，快下楼来看嘛。我马上，你等我一下。别老窝在床上了啊，快点啊！哥，你咋不说话啦？你怎么会看不到阮月姐姐的朋友圈呢？你该不会是被拉黑了吧？怪不得呢，我这么说，阮月姐姐最近的朋友圈都没有你点赞了呢。哥，这大过年的你也太惨了吧！我都为你掉小珍珠了。我很好，把你的小珍珠收回去。爸，吃个草莓。哎，这吃完饭了，你们一会儿打算干点什么呀？哎，大家可别忘了啊，今天是我灿哥的跨年演唱会。瞧你说的，这么大事儿怎么可能忘啊？大家伙都盼着呢，一会儿他们就过来了。不过这离跨年还有好几个小时呢，要不然你们出去溜达溜达？怀颂哥哥，我们一起去看打点花吧。